男星佐藤健凭借精湛演技与帅气外表受到不少粉丝喜爱，日前又因为演出纯爱日剧人气再度翻红，被网友封为初恋男神，不少粉丝都被他的帅气外貌给吸引。不过也很好奇，现实中男神在求学阶段到底长什么模样，是否一直都是校园风云代表，也在网上饱受讨论。而网络上近日就流传出佐藤健的一张旧照，原有一名日本网友特别整理日本男神过去与现在的对比照，而照片中佐藤健身穿制服，脸上带着腼腆笑容，不过他当时顶了一头炸毛黑发，浓密的发量占了画面的一半，风格看起来很前卫大胆，让不少网友看了纷纷惊呼，原来男神也有黑历史啊。Bye.